当然，记者用他的行动来让支持者知道他接受这样的一个结果，因为他后来就是大家也支持蔡英文嘛。好，那重点还是在于那样的游戏规则在事先大家都很清楚啊，因为我去谈的啊，你不可能干部，你不可能干部没有出来谈嘛，对不对？所以大家应该怎样讲？哎呀，这个是什么物件嘛？好。所以今天会造成这样的游戏规则，在国民党内不清楚，这个确实是朱立伦。好，所以难怪侯友宜现在展现他铁腕的个性嘛。他当然就不接受郭台铭的情绪勒索嘛。哎，我支持侯友宜。彦智，你要搞清楚啊。可是彦智讲，绝对不可能会出现什么叫做什么讲换出2.0版换我，不可能啦。好，假设7月国民党全代会嘛，对，应该是很热闹的一个场嘛。对，立委、总统候选人要大造势嘛。啊，那总统候选人走上台，那个时候民调第三名，那你这个造势开得下去吗？这个是一个问题吧？我现在可以预测了。李正浩，你笑小声一点。对，哎，正浩，你控制一下。对啊，你双子座的。那第一个不好。对，我可以预测民调，现在很多民调大概陆续会出来，因为国民党确定人选嘛。赖清德大概不会有什么动了。因为这段期间的焦点不在绿营这里，对不对？对。那我延续我刚提的，如果侯友宜没有庆祝行情，那没有甩开柯文哲，反而柯文哲还略有增加，因为那表示郭粉跑到这里来，好，那侯友宜必败了。不要说必败，他民调已经第三了，绝对会掉下来，那你没有办法去整合柯文哲了，为什么？我这个很简单，你柯文哲现在行情很高啊。他民调20%呢，又15%到20%呢。哦，没有，国民党的是25%。25%呢？对，如果柯文哲民调5%3%，那可以整合。那柯文哲现在身价有多少？这个好像就是我们去谈一个职业球员，大谷翔平。现在身价行情多少？你有个计算吗？我简单算一下了哈。我看沙卡都啊，宋楚瑜最高选150几万票，连战选270万票了。对，柯文哲有没有200万票？200万票，以那个刚才讲到我们的选举人，大概以2022来看是1900多万，大概会投1400万票，对，投1400万。他八，哎，差不多十，哎，一千三。如果总选票出来投7成，投1300万票，1300万啊，他20%是260万票，对，我马上打折再打折。如果20万票，柯文哲是个党主席嘛，200万票，假设他没有当选了啊，那民众党二民众党拿了200多万票，他不分区有几席？不分区大概就八到至少八席，八到十席。他200万票，他一年的政党补助费就1亿啊。他4年就有4亿啊。而且是民众党是一人党嘞。他怎么花怎么弄是柯文哲嘞？而且柯文哲也算是属于他不喜欢当老翁那种型嘛，对不对？柯文哲也是那种比较强悍型的。所以国民党现在没有能量，也没有那样的优势。资源去整合柯文哲，那柯文哲更高兴了，柯文哲现在一定比我还高兴了啊，因为只有郭才会跟他有选票重叠，所以你历次民调看，刚那个上一部说国民党公布了13个，这很辛苦，13个民调里面我们可以看出来，跟柯民调重叠的就是郭，侯完全没有，而且会甚至以目前的这样的气势啊，会被柯压着打。因为侯很清楚的，国民党内现在各派系，还有各位牛鬼蛇神，还有各郭粉这些，他怎么这些不是责任没有错是侯，但侯没有能力去整合，那有人去帮侯来整合，通常是党主席啦，党主席现在又是一个好像失去一个公信力，没有那个威望，你最重要当然就是郭嘛，如果郭这个时候真心诚意的也承认这个选举结果，如果郭现在的心情也像岳云芝刚刚吐槽他的，像他写的那些啊，就写的说他已经对，郭一定很知道这个时候他出来讲一句话就好了，也很知道这个时候是侯友宜最需要他的时候，就不会跑去日本嘛，而且为什么定5月21要回来？就是520对嘛？为什么不19回来？为什么20？对不对？啊，其实就算不能在国外也可以嘛，就拍个影片啊，对不对？打个电话，反正他要帮侯，有很多方法，随时都可以。但是他要翻桌也有很多方法啊，比如说他也可以假装不小心遇到柯P啊，十指紧握啊，这个紧握跟侯的紧握不一样。
侯郭握在一起，人家觉得两个人各怀鬼胎嘛，嗯，对不对？那如果郭碰到柯，那不得了，柯一定会骂他，一定郭粉一定全部靠拢了，所以我觉得民进党现在要注意的最大变数啊，已经不是侯，嗯，已经不是侯了，是柯。OK， 那个民进党现在首要关注焦点在于柯文哲，所以这好，现在看起来柯反而是形势大好吧？没错，没错，这民进党是有这个战略目光的，他知道他未来的敌人是柯文哲，这不是我乱讲的嘛？再讲一次，国民党是以内参民调沙卡都，柯文哲只输侯友宜0.15%哦，嗯，还不是1.5%哦，嗯。0.15%哎，那对于国民党来说，请问你要怎么处理这件事情？嗯，对不对？而且你看哦，现在对于国民党来说，你去仔细看每一个去郭台铭下面留言说感谢郭董，好，哦，这个公平、公正、公开的这个国民党的蓝勾勾的候选人，每一个都被出征哎，哦，每一篇留言下面都是骂哎，嗯，我要下架你，我要支持柯文哲哎，那下面超多人支持柯文哲的，对不对？所以这件事情就是说。我觉得第一件事情，国民党没有意识到，你去办一个不公平的，不管是征召或不公平的初选，你会造成什么样的政治后坐力嘛？嗯，对不对？我觉得这件事情是国民党永远学不会的，欸。这件事情2016年国民党就犯错过，欸，嗯，对不对？2016年多荒唐。那时候我是朱立伦发言人啊，不对，我原本是洪秀柱发言人。你看，连我都搞混了。那时候2015年，哎，换柱，我叫洪秀柱发言人。我下午在上某节目的 live， 我还说绝对不会换，党中央不可能做那么荒唐的事情，这是完全违背民主考量的。你知道我讲到一半发生什么事？下面跑马在给我跑换柱啦！我真的 live 节目哦，我上到一半换柱哦。然后换完回党中央，我办公室开始收，然后下礼拜隔两个礼拜变朱立伦发言人，我是党工嘛，对不对？嗯。然后那时候我才几岁，二零，我才30出头，很年纪不大。那时候我觉得说很荒唐，可是觉得说好朱对，那时候朱姐确实很弱，可事实上，最后拿318万票嘛，嗯，对不对？嗯。300多万，应该是318，我如果没有记错，应该是318万票，300多万票，哎。就是将近哎，韩国瑜搞成这样都500多万呢，欸，换柱后对国民党的伤害是什么？少200万票哎，欸，嗯，这是大家历历在目。这200万票是什么东西？这200万票就是因为国民党做了为了胜选好了，好不好？为了胜选做了不符合民主常规的事情。不愿意出来投票的人嘛，所以国民党这次再怎么样打死不会做再做换的问题啦。可是搞郭台铭掉200万啊，跟他甩锅啊，嗯，你懂吗？不见得换侯，嗯，可是因为他甩锅已经造成这件后坐力，对郭粉来说，或者对国民党支持者来说，嗯，大家平心论，如果今天做一个民调叫做排绿民调，嗯，就只有蓝的来做，郭台铭绝对拿2/3强啦，侯友宜拿不拿到1/3我都投小，我都打个问号。那这1/3蓝营支持者原本是支持郭台铭的，你用了不正当方式把它做掉之后，不会有后坐力吗？嗯，那还继续哦。2016年那个时候后坐力让我活生生血淋淋，我是当事人，我在局内，但国民党少至少200万票，对不对？嗯，嗯，那中间选民更不用想了，少200万票，那时候没得选择不出来投票。嗯，现在有选择，欸，嗯，第三组选择叫柯文哲。所以柯文哲聪明的要死嘛，临时开记者会声援郭台铭嘛。你觉得他开那个直接讲说郭董现在一定是很委屈啦，对 对, 對，然后什么让他冷静一下，那个不单只是为了，而是在刚才俊宪讲，现在大家要把侯友宜，大家说我庆祝行情，我连你庆祝行情都不给，我要在这个时候把郭粉所有东西全部都拉过来，当然是，啊，他也会作用在这，当然是100%啊。我说这讲一次嘛，礼拜一。柯文哲在贵节目说没有合作空间，yeah. 郭台铭自己把话说死。礼拜三赶快开记者会声援郭台铭，够几块狼哦，嗯，对不对？他在算什么？他发现风向沉了嘛，有一大票郭粉要跑了嘛，啊，这些人要跑到哪里？2016在讲是没选择嘛，嗯，那2024年有选择啊，我可以选这个谁？选柯文哲啊。所以柯文哲毛起来声援嘛，嗯，所以你看好不止柯文哲，保证
民众党的人开始各种声援郭台铭嘛。那民众党声援郭台铭就代表什么？他们在杀国民党啊！那为什么国民党要做这种事情？对不对？而且国民党自己内参民调做出来就输0.15%，只赢0.15%，这0.15%要翻太简单。我跟你讲，今天做就翻了嘛。那就像巨蟹委员讲，为什么刚笑这么大声？就是巨蟹委员就是很这个可以用很一本正经讲出最惨的结果啊。七月全代会国民党提名。欢庆，而且国民党全代会每次都没梗，都同一招，强棒，哎，看拿这个棒球，好，强棒出击，就强棒出击是第三名，好，老三第三棒，你怎么搞？你要怎么弄？对不对？我想不到嘛，所以说现在国民党光是弄整合，我坦白讲就已经很困难了。我觉得现在能够做到这个吗？我觉得现在这个郭董的事情啊，就是被很多哭手了，很多笑话出来了，那真的对，真的郭董是很。不好啦，我觉得那没办法，事情已经出来了。那我觉得难道郭董会很生气嘛？所以这个东西很难平复。但必须要讲，就是说我们礼拜一专访这个柯文哲，我当时觉得柯文哲有什么好专访？这现在他还是第三名啊。我发觉真的，我们真的本制作单位有远见啊。我们制作人应该是双子座的哈、啊，想到你看果然发生这个事情。对，我们的制作人双子座，聪明而且人缘好。对，人缘上升星座可能是水瓶座的、啊、跟我一样、啊、所以我比较想现在柯文哲爽在哪里？第一个，柯文哲骂民进党狠不狠？狠吧。郭董骂民进党狠不狠？狠啊！现在民进党谁来骂？柯文哲来骂、啊、侯难道不会等到确定了以后，他接下来以后加重料，他也骂得很狠。和他礼拜三被提名的那个宣言里面有没有骂民进党？没有啊，他说我们要政党轮替而已啊。那你我看很多韩粉、很多深蓝、很多国民党的支持者觉得侯友宜没意思嘛，不到位嘛，所以我必须要讲柯文哲接下来第一个他会骂民进党。OK， 但是他真正骂的是谁？骂的是侯友宜。他会针对侯友宜，他骂民进党，但是侯友宜被伤到，但是他更要骂侯友宜，因为他还没有检视侯友宜嘛，他骂侯友宜什么？第一个，请问侯友宜，319枪击案，你的角色是什么 ？OK， 刑事警察局局长哦，我问你，这个时候我问你，这个时候这个啊，我们国民党很多蓝营人支不支持？支持啊，起码连胜文就支持啊，不过连胜文就跟柯文哲一起打篮球了，他有连的票啦 ，OK， 然后他在质疑。郑南榕的自焚案，你侯友宜，你当时是什么台北市刑大大队长 ？OK， 这个东西可能又会挖到一些绿的粉哦。所以他一来一往之后，他既挖蓝又挖绿，然后你看他现在要找谁？黄国昌，要不然是不分区第一名。黄国昌有没有绿的票？有、哦。来柯文哲讲蓝一家亲嘛，绿的票全跑了嘛。可是黄国昌他起码在这一块，蓝岸这一块他没有表态。OK， 再来他的副手可能是谁？黄珊珊。黄珊珊。什么出身？新党出身哎，参加过这个亲民党哎，受属于对发言人哎，来不来？非常来。有没有黄复兴的票？有啊，他哥哥黄曙光，海军上将啊，前参谋总长，前参谋总长啊。所以这样的话，我真的觉得，而且侯友宜现在变成怎么办？他什么时候要宣布要请假？昨天何文说他现在开始请假，八个月，我觉得不太可能。他顶多就是前三个月请假，十月左右，你十月才要开始跑哎、你现在到十月还有五个月，我问你，你要不要去南部站台？你要不要去南部跑行程？很难嘛，你新北只要有事就不能去嘛，而且名不正言不顺，我问你，国民党的立委候选人会找侯友宜站台吗？你上来你要讲什么？ Okay. 你还是好好做台记，被你的身份很尴尬，好，或者你跟大家讲说，好了，我现在从今天开始，我135。负责市政，246跑总统行程，或者我早上跑这个市政，下午跑行程，你也不能讲这种话啊！你被困，你的那个捆龙锁没有解开，表面上解开，其实没有真的解开。你看他昨天到今天，他还在讲市政，他不愿意讲总统，他现在连去很多场合都说，不要讲动算。好，那主席先请问一下，今天媒体上都说朱立伦要跟郭或是侯要见面啊，什么什么这些，你自己觉得？5月19号，国民党如果提名，你觉得是提侯还是提郭？坦白讲，我看不懂哎，因为两派的说法我都看过，而且都双方的支持者都怎么讲，好像一副胸有成竹啊，100%确定的样子，我都觉得奇怪，怎么会一般会有，总是会有一个偏哪一边？对，我发现奇怪，怎么两边来跟我讲的都讲的好像，哇，你
就八个。两边来跟你讲，所以侯那边跟郭，因为郭那边我们知道在五月十号那天有碰过面，那我们就先来这一段好了。你刚刚讲两边都跟你讲的，讲的胸有成竹。没有、啊，当然会有人来传话。我是看我先讲了那一天，郭台铭晚上十点到我家嘛，我就问他说，你们要比赛也没有比赛规则哦，啊到时候结果出来又。你们要怎么处理？嗯哼，他怎么回？他说他很有自信。嗯，我说多少？用八成。嗯，我说你确定吗？那你没有问他说，那如果万一不是你呢？我没有这样问他。啊，他在我面前都已经讲到他很有把握，用他很有自信。我怎么跟我听梁不太一样？哎，主席你自己评估，可你觉得这两个谁胜算高一点？你自己认为？如果你揣测朱立伦跟国民党跟整个大选局势，我也没有讲完，我真的看不出来，因为他们说不，这个就是黑箱嘛，密室嘛，哦，然后就是这样，嗯，我觉得比赛还是要比赛规则的，不然到时候一定会出问题。那主席，请问一下，那天你们俩是怎么约见面？没有、啊，他就这么晚呢、欸？没有、啊，他就发个简讯给我、啊，他说他要见我啊，10号、嗯，我就跟他讲说我行程排到十点了、啊，他说。那就十点了。我说，可是十点的没什么，没有。我有先跟他简讯来往。我说十点，我说去你家一定不可以啊！我不想介入，说被人家说什么介入国民党选举嘛。嗯，那十点又很晚了。那我跟他讲，我们家很小啊，哦，是寒舍。嗯，哦，你说你们家是寒舍？结果他要来，我没有办法。我说好，那就来，那就来。我觉得这样来不需要拒人于千里之外。咱们你本来讲十点那个的意思就是说太晚了啦，今天不要了。不是、啊，我想说十点应该不会吧，应该不会来的吧？结果人家来了，来了，哇！我觉得这样的、啊，我态度这样，那也不需要拒人于千里之外嘛。你要我就听你讲嘛。那你们俩没有十指紧扣？没有啦，我没有那个习惯啊。主席，请问一下，那天聊的那个过程，当然大概半个多小时嘛，不到半个小时，不到半个小时。所以那聊的话，一定会聊到这样。你刚刚讲他讲他有八成啊，或者什么什么这些，还有聊到一些其他跟这场选举会有关系的吗？有啊，我就说，那我主要我在问他说，啊，你们也没有比赛规则，你怎么那么有把握？就讲这些东西啊。他跟我讲说他为什么有自信啊，讲一大堆，我就听一听来，然后就这样。那他跟韩国瑜？接下来他跟韩国瑜见面，你有看到吗？他们俩拍了一个十指紧扣的照片嘛？你觉得他为什么要跟韩国瑜见面？我看新闻是说张荣卫牵线了，我不晓得。如果张荣卫牵线就有可能啊。所以他跟韩国瑜见面，跟包括跟你见面，因为第二天新闻都有嘛。那个新闻你说不是你发的，也不是陈佩琪发的。这个第一个一定不是陈佩琪嘛？陈佩琪在写东西一定是在脸书嘛？陈佩琪不认识任何的新闻记者嘛？这没有对。那、啊、我都还来不及讲就已经出来，所以一定不是我吧？哦、所以一定是他们那一边的吧？OK， 那包括跟韩国瑜，你觉得他跟你跟韩国瑜之间的碰面，要塑造的应该就是他在人和方面，他可以整合各方面这些吗？这应该是他的目的吧？所以他也跟侯友宜见面了、啊。嗯哼，应该是塑造一个他可以跟所有人合作的这个。你看到那天他跟侯友宜见面那个画面？没有很仔细看啊，是侯友宜表情是有点僵啊，肉看。你看得出来侯友宜表情有点僵哦，是这样吗？侯友宜本来是很有笑容的人、做笑语那人。我看那个是有点僵啊。那接下来呢？对于郭董来讲，郭董最近的动作非常非常的多。那郭总动作非常的多，所以呢，那大家可以看到说，包括你说跟您碰面，包括跟韩国瑜碰面，昨天母亲节，他也有到各个地方去，跑到我家。我先声明，我事先都不知道。他跑到你家，你不知道？我不知道，因为他直接去看柯妈妈。我那一天，我妈妈就骨折嘛，打骨钉啊。他以前都会参加那个慈济的那个活动啊，义父大典。那我爸爸刚刚住院回来嘛，他说想说啊，我就好了，就代替我妈妈去嘛。所以我还早上5点半从台北坐车。到新竹参加活动完，我跟高鸿安当然一定要讲一下话嘛，说最近市政怎么样了哈，官司哈有什么问题。然后我回家以后，我妈妈跟我说：“哎，给台铭，也不讲没台。”我说：“那我先讲啊，我就行程排好了。”
我跟你吃完饭我就走了。哦，所以你是刻意要避的？没有，不是刻意的，我是我没有刻意留下来。行程都排好，我是那天早上十一点才知道。嗯。所以我事先都不知道。他没有先打跟你打声招呼？没有，至少我这个我不会讲谎话。我是回去，我妈妈才跟我讲，我说，但我是愣住了。啊、反正我行程都排好了，我就那、啊、你没有回个电话，打个电话跟他说，哎、欸，没有了，不是啊，对，那你还要来吗？因为我不在家，妈妈没有了，他说他去看我妈妈，又不是看我哦，去慰问，探病。主席，你啊，你一定会选到底吗？应该会啊，现在不是、啊、那个99.9999，那还有那个0.3，我就最关心的就是0.0001，到底是什么玩意儿？一直到现在为止也没有找不到不选的理由啊！这我们还有一个党啊，也不能把一个党丢掉啊。嗯，可是你留了那个0.00001的那个尾巴，就让大家有很大想象空间。要不然就看水鬼，我就选到底，说什么我就打到底，为了民众党。啊，像如果遇到王世坚要跟我赌，我就跟他赌啊，对啊，没有那人要跟我赌，我当然是讲一个。比较保守的答案、啊、嗯，他说王世坚跟我赌，我一定跟他赌吞曲棍球啊，对不对？他要赌跳海啊！啊，对啊！要赌那个小的，要赌就赌大的。我最讨厌他这样，每次都他说因为那个吞不下，他是赌一个可行的。没有，那就要表示决心呢、啊。哇，我最气他每次都在随便讲一讲，哇，而且我庆财公公哎。请问一下市长，就是刚刚还是讲到上礼拜四你们的。跟郭台铭的那天，因为其实那一天很奇怪，那天郭台铭是在台中办造势活动，嗯，其实很盛大的，嗯，然后他办完，我想应该是很累啦，他还回到台北，还跟你约说晚上十点多见面，一定是有很重要的事情嘛，他不会跑来说，哎，我告诉你，我很有信心，没有，不会有这种人嘛，因为这么晚的打搅人家，也打搅这个陈佩琪的休息，其实这个也在礼貌上也不太合适啦，嗯，这么晚去。而且事先就临时约就要跑去了，所以我在想，难道就只有这么简单吗？他要去的目的一定是有很重要的事情，必须要见面谈，否则也不需要啊，传个简讯也可以嘛。所以你们到底真正谈的是什么？没有，他说是要当面谈。我只我说啊，那有什么事吗？对啊，对啊，我就当面谈，总不会讲的八成。没有，我的态度是这样，你要来就来吧。嗯，没有我的个性啦，听你讲嘛，你要来就听你讲啊。嗯。他呀，我不是去他家，我就他来，就听他讲啊。他有说你来我家吗？没有啦，他一开始说叫我选自己决定地方，我还跟他回说我去你家，人家会说我介入这个国民党初选呢、啊，所以我不要。嗯，我想，那我就跟他讲说我家很小，是寒舍，寒舍带我来，我没办法。所以那个对，我一想问的就是，郭台铭有没有跟你提到说，万一不是他？嗯会不会跟国民党翻桌跟你合作？没有，其实这个我们最想知道的一件事。这个没有，他说他很有自信。嗯，他都说很有自信的，所以讲后面的话。没有啊，我们一般都会往下讲说，哎，阿满你的对，也万一呢？我看他很有自信呢。另外一个问题就是说，像主席一直讲99.9999多少哈，我们就你是学医的，我们就用医学上面说。统计数字上面说你进去开刀95%的成功几率，但是对不起，病人进去出来就只有两种结果，成功与失败，所以各50%。当你不是说100%的时候，那我们就认为50%，不是100%。这个不是，这个说到医学我就专门的，医学是统计的科学，所以它是一个我们说99%，然后95%是说那种百分那种。这种统计是对 population 有益，对 individual 就个人是没有益，因为一个人遇到就一，没有遇到就零，所以统计是对 population 才有益。嗯，我倒觉得这样的，我当然是不需要话都说死了。如果他讲，我现在一个党要背，那要也没办法随便去跟人家合作啊。嗯哼，所以一直人家问我说啊 ，DNA 都不一样，要怎么合作？嗯，还有一点呢，我个人的看法就是说，啊，不然你好歹要。冠冕堂皇嘛，我们有什么价值啊、理念的结合，到现在为止我没有听过，从来没听过。所以有人如果要提得出来有这样的东西的话，就可以合作。我在媒体上我已经讲了嘛，下架民进党这个口号我反对嘛。嗯哼，因为就是一直在蓝绿两党的斗争嘛，你下架民进党，而且我还回答的不客气，我说难道换国民党贪污吗？嗯，他说灰绿联盟。我说那你是这个国家永远是分裂的，因为说一定要把另外一半人全部排除掉，啊，所以到现在为止哦，这所有的蓝白合根本没有人讲得出
一个理念啊，一个价值，那听起来就好像在一欠几交换。可是市长主席，因为你过程当中有把民进党执政，不管疫苗或所有那种东西骂得跟臭头一样 ，OK？ 所以显然你对民党要继续执政，你是非常能不能用深恶痛绝来形容？可是那如果这样的话，那如果你参选，蓝的也不会赢，你也不会赢，那跟这些目标没有、啊。但是讲明白一点，以前国民党执政的时候，我也是深恶痛绝。以前不然你看我那个十年前骂国民党骂得更凶，所以后来就叫猴子理论嘛。猴子不是爬到树上才屁股慌了，他蹲在地上没有人看到，他每次上去就看到了，就开始骂。啊，有一天他就坐在地上，我又忘掉了。所以是谁爬到树上？没有关系，反正谁在上面你骂谁嘛。对啊，啊就是不是啊，因为看到才骂，你没有看到就会骂。啊，你不要忘记了，当年国民党怎么下台，还不是被人家认为贪腐才垮的嘛，对不对？所以那时候他说下架民进党，我就不太赞成。啊，我跟你讲，我自己哈当过市长，我见过那一段。以前我们跟民进党还是合作完的，结果在当市长的时候，竟然有人跟我讲说，他在国民党内谈，叫我乱谈。我都吓到了。所以对我来讲，你知道，这个国民两党其实都是旧政治的，就是那一套嘛，白条阿卡啦、维票啦，哦，又国营事业哦，都是搞。反正就是啊，就是那一套了。所以老实讲哦，他们我说为什么我对这两个党，我一直说啊，不然你们讲里面有什么伟大的理念讲给我听。那主席，请问一下，现在看起来的话，因为这个礼拜势必要提名嘛，国民党不一定，不管是国共没有，大家说最多哎，你不要再吓我了。本来礼拜三已经说拖到礼拜六了，你说不一定就要拖到下个礼拜。我们每天节目都在讨论这些。那好，那如果要是不管他们什么时候，如果他提了侯，或是郭。我给你看，这是国民党中央常委员会有人讲这是挺郭的人的一些的提案、啊、你不要管他里面，你只要管这一句。这句，郭台铭先生各界关系人脉深厚，可以协助本党整合非绿力量，共同努力赢得2024总统和立委选战。讲白一点，这非绿力量最大的一股就在你身上了。郭台铭能够整合你吗？一样嘛。我跟你讲，我爱问他一些题目，我说，你2019年不选的理由弄到一半。你这一次，那不选的理由这一次消失了吗？他也没有回答。你说那天晚上你们聊的时候，我都要说不了。以前我就问过他，我说，你2014不，那2019啊，选到一半不见了，哇，这个记忆犹新，你知道？我说，你选到一半不见了吗？你那个理由现在消失了吗？他没有回答。那你觉得如果要是国民党提的时候不是郭的话，刚才义父说你们俩有没有聊，他会不会翻脸？你判断他会不会翻脸？那我到常常这样的哦，打选战我的经验啊，常常坐轿的没问题，那扛轿的先闹。所以你觉得会出现这个状况？一定，所以我就跟他讲，我说怎么，我还跟他讲说你，我说朱立伦在搞什么鬼？我说那哪有比赛没有比赛规则？到时候那结果出来，两边都没有人会服气的。那如果要他不服气，或台轿的不服气来找你，那主席，那我们就和。我们手握这么大的江山，你的支持度稳的大概有20%左右，郭又有这么多的一些支柱，两个人要合作，江山还怕拿不下来？实现政治理念就在这一役，我不管对方怎么讲了、我的意思说，如果人家来台教的来跟你讲，或是郭自己来跟你讲，你们俩会不会合？现阶段至少不会啊。第一点，这个就是在2019的问题嘛，就是你参加国民党的初选，没上架，再来就失去道德正当性了。马上，大家讲会消风啊。你跟郭跟侯两个关系谁比较好？其实都差不多了。郭是因为高鸿安的关系所以常常会有为了高鸿安的事会讲话。侯友宜是因为我当市长的时候，台北跟新北还是有些东西要交通。至少我们两个当市长的时候，那四年也没有说。明着教恶，你说私底下抱怨啊什么那是有，也没有明着说我就对他不爽啊，讲出来没有。到目前为止，如果说郭柯和或是配之间这样的问题会出现的几率不高，不高就是有没有了，不，我们当然不要，不是这样的，我们不要在这种场合嘛，对人家，我妈妈说不要对人家吼拍下鞋的，不要麦克讲。就讲的好像要讲祝福的话，要讲好听的，对啊，弄他讲好话，说啊，这个我们当然祝福他，万没有的话，
哦，也是要尽量努力哈。啊，总是这一次没有成功，下一次还有。你后面那句就不要讲啦，你后面那句就不要讲啦。我只是说，如果我妈妈的教育是这样的。这个郭董当然是柯批最大的政治资产嘛，如果他出来跟柯一合的话，那无论如何一定制造国民党很大的压力，所以柯不到最后关头是不会放弃郭这条线的。不过我个人觉得郭董这次用四个字来形容，能屈能伸啊，不管怎么样，现在他的表现很难批评啊。不过就我一个局外人来看有一个地方很难理解，哪一段？就是呢，他去见朱立伦主席嘛。现在报道都说朱立伦刚讲你民调哪里输哪里输哪里输，对不对？我很难相信以郭董这样子精明的人他自己不会做民调。我从开始跑这个选举自己要不要做民调，一定会。你不要跟我说他的财力没办法做，这笑死人的事情啦。他自己做，如果自己做的真的做的也不好，那不一定要拿出来。可不可以做到对自己有利的民调拿去跟朱立伦 argue？其实说老实话是可以的，民调只要有经验的人都知道怎么问，其实是会影响结果的。我也不要作假，我的问法不一样，对啊，好，然后呢稍微加权的方式，好，这个有一些技术，其实这些技术是见仁见智，你也不能说我的技术一定是错的，那最后结果我拿出我什么时候委托哪个公司做的民调我一定赢。老实说朱立伦就至少还要花很多功夫去说服他，但是目前看来没有这方面的报道啊，让我觉得还蛮有意思的。而且啊，这个民进党里面初选民调其实都很严谨的嘛。啊，你现在很多人进去，大家一起派观察员看那个电访怎么问。对。之后那个光碟大家签名哦，非常的慎重。好，那个就像以前那个满清的时候，谁是这个立储要放在那个正大光明那个牌子后面一样的概念。可是这一次啊，居然啊，这个朱立伦主席三言两语。好像就把事情搞定了。他真的是从李登辉以来我看最有权威的国民党主席。总统候选人他一句话可以决定的。这个以后绝对不可小看朱立伦的政治能量。其实啊，3月20号的时候有一个人出来说建议朱立伦应该提名侯友宜。这个时候就知道局势有很大的变化了。这个人是谁呢？金溥聪。这个代表什么？深蓝。甚至包括马英九前主席这方面的势力其实大概都已经有定位了，有盘算了。好，那之后呢，我看金先生他也没有出来说他刚才讲的话他需要补充说明什么，没有，而且他至少好几年我没有印象他有在公开说明什么，所以呢其实说现在朱立伦提名侯大概也不太担心深蓝有什么大反弹，因为毕竟深蓝再怎么投也不会去投到赖清德嘛，所以在这个情况之下我认为他就做这样的决定了。但是呢郭董是不是之后就完全没声音没消息没反弹三枚这也很难说。中国历史上有一个非常知名的人物叫做蒋中正，吓我一跳，我以为岳飞。其实在孙中山先生过世之后蒋中正在国民党内是一度是没有那么风风火火的，一度因为他是军人也被排挤，所以有一段时间发生了中山舰事件，蒋中正一时失势，好，那时候他们就安排说你先去苏联考察一下，好，跟现在有一点点像，考察一下，好，避避风头，他也打算去了，苏方也答应接待他，反正都安排好了。这个时候呢，陈立夫在他出发的时候突然跟他讲说，校长，我们干嘛让啊？我们还可以干啊。于是呢，蒋中正后来觉得是啊，为什么就要在街市任人摆布呢？于是呢，发动他手下还能调动部队，把这个国民党内共产党的代表李之龙，当时是中山舰长，抓起来。后来当然有放，但是呢，从此之后就奠定了他在国民党内开始掌权，这个最后成为委员长，然后这一路的这个路，也就是说，政治有的时候有些人会相信有什么一时的承诺，那个什么小恩小义。不一定完全都要照那个意思，不然朱立伦也换过柱啊，对不对？这个国民党正式通过的候选人都被朱立伦发了一个晚上喝咖啡的这个脸书文就换掉了。也就是说其实是不是100%都已经定局，就目前台湾的政坛，或者是说将来的民调各方面的政局，老实说大家如果觉得赢最重要，这个会不会有所改变这个当然都很难说。不过我还是要讲这个郭董真的是能屈能伸，但是这次的神秘征召就跟刚才光义讲，规则真的是不明
好像我们去买一个运彩什么的，也要看哎今天赔率多少啊，那浪分多少，还决定我要买多少。这一次呢，居然一路都没有说什么时候民调采用哪一家的民调，甚至好、啊、多少才算数，然后我要怎么比，甚至那个问卷详细的问题。老实说，以前我们帮候选人好、啊、在帮忙跑选举的时候，对于每一次的民调这些东西都很重要的啊，问什么题目，什么时候做，然后哪些人啊，郭董居然吼、哦、是没有问呢，还是问了？他也得到了大家可以接受的答案，最后结果他还是输，啊，我觉得这个其实还蛮难说的啦。不过现在看起来的话，晴姐，刚来宾大家的质疑这些，包括你担不担心未来会出现刚才大家讲的那对郭董越想越不对，或什么什么这些，你会不会担心对国民党？而且现在对侯友宜来讲两件事，第一个，他要负责整合，因为打仗的是他嘛，整合第一个，那挺郭的这么大势力，他怎么整？第二个，民进党。肯定现在照三餐加宵夜伺候嘛，对对对，那这个三餐照宵夜伺候，不管是有没有，今天就开始在讲你要不要请假啊，你要不要捐薪水啊，你要不要什么，所有这些，那这些对侯来讲的话，他又要怎么样应对？好，我当然非常担心。我说这个史上最神秘的征召哈，如果不能够把所有的事情合情合理、清清楚楚的说明白，提名的那一天就是分裂的开始。我过去在媒体上都讲过，我现在再讲一次。还好昨天提名的那一天不是分裂的开始，但是后面会不会？当然大家很担忧嘛。我们看看这个郭台铭的表现。5月15号，他去拜访中东锦，人家问他说：“你有没有信心被提名？”他说我99.9999%有信心。5月15号哦，好，那我们再回溯一下，5月14号他去拜访谁？韩国瑜。然后我们节目访问了柯P，柯P说5月10号我们的郭台铭去拜访柯文哲的时候，柯文哲的感觉是郭台铭说他有80%的信心被提名。好，所以你看这个外人的感觉哈，80%5月10号。5月15号，99.9999%，郭台铭不是一个自我碰风的人，他也不是一个说大话的人。我觉得那个时候应该是他真实的感受。他说，99.9999%是他真实的感受，他会被提名，隔了两天会被提名。啊，但是事与愿违啊，急转直下，所以郭台铭会不会越想越不对劲？最后呢，他自己不说话，因为他必须要保持他的风度。他昨天也表态了，但他会不会把一些讯息告诉他的亲信，由亲信向外面哈去做一点透露，这是有可能的吧？尤其旁边的人家不讲，选举是坐轿跟抬轿的，抬轿的是最难的。是，那现在说好，你看像地方的议长，这些都算地方实力派的，已经有一个南投已经发难了，然后一个高雄的前那个黄富建，接下来大家就在看还会不会有出现，国民党一定要把这个骨牌挡住吧？对，这个后面会不会向外发酵，我们谁都不敢说。刚刚讲到议长，我想哈，我们这个后面有公布说是县长跟立委被征询，可是议长都没有被征询。其实议长也很重要嘛，那为什么县长可以被征询，议长不可以呢？你看议长通通都挺郭的，好像比较多，是，然后议长就被排除不被征询。我也去问了一个议长，我就亲自问他，我说你有没有被征询，像县长一样打电话问你说你要支持谁，就他的答复是说他没有哈，他有接到电话，就是党中央非常核心的人士的外围哈，不是，就是不是主席跟秘书长，非常核心人士外围，在之前打电话给他，但是呢是跟他聊天，不是征询他的意见，说你要投郭还是投柯，投和侯，是跟他一直在说这个投侯比较好，那这个提名侯呢会怎么样吗？提名郭会怎么样怎么样？是试图在说服他接受党中央要提名侯。那大概是什么时候？在没有公布以前，在哦是哦，对，在没有公布以前哈，那我不知道其他议长哈是不是有这样，就是说他接到电话不是问他意见，而是试图说服他接受这样的一个局面，因为议长也很大嘛，议长如果带着那个县的议员或市的议员都来反台，党中央受不了嘛，所以我觉得可能会有更多的这些状况出来，是我们担心的，所以我觉得党中央这一次做法经不经得起考验，是不是大公无私、合情合理哦？我觉得这个也很重要。秦姐，你觉得侯需要像你刚刚讲，郭能够被
包括深蓝的接受，黄复兴接受，被韩粉接受，因为他有跟韩道歉，是有跟有反正有好几个道歉。侯现在要不要一样？既然可以这样，那我也可以跟韩道歉啊，我也可以跟韩粉道歉啊，我也可以跟你们觉得岁月静好真的那段，虽然我觉得新北市长，但你们如果觉得还是不舒服，我也愿意为岁月静好那一段道歉。我希望大家都岁月静好，可以吗？我弟说侯要不要就开始也进行这一段？我觉得侯友宜要竭尽所能去笼络国民党，凡是对你不高兴不舒服的人，你要用你的方法把大家包容起来，不要再笑笑。甚至有人觉得对不起，我讲这个话可能不太礼貌，觉得他有点皮笑肉不笑的感觉，就只是笑笑笑 笑然后什么都不说。这样子的一个方法，在目前来讲恐怕没有办法立刻拉抬侯友宜的支持度，因为他支持度不到30%嘛，甚至有的民调他可能都输给柯文哲了，那没有办法拉抬他的支持度，也没有办法去把这样子一个目前感觉上还有蛮多人有情绪的状况给包容起来。所以我觉得要做国家的一个最大的一个领袖，我觉得侯友宜要学习的、要努力的、要成长的还非常多。以他目前的表现，他怎么样去拉到那些郭台铭的这些支持者的民调，拉到柯文哲的支持者的民调，让他从20几%往上爬到40%，这是他现在要去想一想怎么做的。OK。